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股市达人。那全球的部分，股市的部分，因为原油大涨，所以导致这个市场稍微有点观望的气氛。因为沙特阿拉伯最大的油田遭到攻击嘛，所以原油大涨。那昨天石化相关类股大涨，带动指数创高。今天早盘再创个高点之后，然后就翻到平盘之下，收敛昨天的一个涨幅嘛。那当然跌的并不多啦，跌了20几点，市场蛮观望的，成交量只有1145亿。一来呢，在观察后续油价到底会怎么反应；二来，这个礼拜联总会会开会。那上礼拜欧洲央行已经决定降息降到负利率之外，同时又启动 QE， 所以全球的资金面是非常的宽松。那这个礼拜的重头戏就是大家在看联总会到底要怎么反应嘛？那市场大致都预期说联总会降息了，但近期这两天可能不会降息的预期稍微有拉高一点，主要就是因为原油它涨上来，所以就带动一个通膨的预期，所以市场认为就是说联总会会不会因为可能有通膨的风险，所以让降息的几率降低，有稍微有一点的这个疑虑，但是这个几率不高。所以呢，今天行情亚股美股大多都是一个小跌的一个走势，当然跌的并不多了，跌了23点，成交量也只有1145亿，而且它的一个创新高的趋势不变，今天最高来到10912，那还是回归到我说的一个趋势方向，只要全球确认进入一个新的降息的循环，现在只有联总会还嘴硬，之前降了一次息，但是它只说这是预防性的降息，并没有说这是一个降息的一个循环，新一轮的降息的循环。大家在等待，就是说等到确认是降息循环的时候呢，市场资金会越来越宽松，钱没有地方去，最后你就会看到资金又涌回到股市来。所以我就说，当这个趋势确认的时候，台股呢，不要说去挑战这个七月份的高点是10994，那再往前看的话，五月份的高点是11097，大概接近11100点，那乃至于去年的高点11270，其实离现在今天最高多少？今天最高来到了10912，所以呢1270给你算11300点好了，离现在其实不到400点空间，所以台股未来要过去年高点，其实这个真的并不是困难的事情，只要降息确认，搭配旺季，搭配贸易协议有一些好消息，搭配台湾的大选行情，台股要过去年高，我认为是轻而易举，所以眼前的一个休息，那只是一个小小的一个整理，这个整理无伤大雅，拉回的过程，如果错杀股票，然后趁着这个机会下去买，等到整理完之后呢，又准备进入下旬，开始要反映所谓的新一轮的营收的题材之后，强势股再冲出去，你就可以赚得到钱。所以要趁着拉回买未来新一轮的一个主流股。那当然，主流股是什么？我是强调说未来两大趋势嘛，一个是5G， 那当然今天散热拉回，这个等我们再来谈。另外一个就是 IC 设计啊，应该说整个半导体类股都是中国去美国化的这一个趋势之下的最大的受惠者，其中设计股我认为是重中之重，它是最主要的主流。那这几天我们也持续布局一档我说 IC 设计股最重要的最新的晶片股黑马股它会非常的强势。那昨天这档股票3661的世星尾盘拉尾盘收在最高134，逆势收最高。今天呢，电子股普遍来说没有什么太理想的表现，有涨有跌，涨了不多，跌了不多。但散热今天比较明显的拉回，这个等我们再来谈。好，但世星呢，开盘小红小黑，大概不到10点翻到红盘，尾盘最高来到137，也收在最高点，连续两天收最高，持续逆势往上走。在这两天的所有的 IC 设计股里面，它算数一数二强势的。这种强势那个味道它已经出现了，所以这个
张老师选的都真的都是所谓的精品股了，因为我有一直强调说，我们坚持只买精品股。所谓精品股的定义就是说，它就像 LV 一样，它像 GUCCI 一样，它是最好的，品质最高的，它可能是价格最贵的，最有价值的商品，在股票里面它是所谓的 LV 跟 Prada， 这是所谓的精品股，所以它会有最强的营收，最强的竞争力，最强的股东权益报酬率，最强的盈利率、毛利率或者最强的展望。那通常这种趋势股，这种精品股，当它开始走一个波段行情的时候，那一赚就像星象跟泰硕一样，那可能是倍数的一个获利。那再来私信，我认为就是这样的精品股，所以 我说它会是这一轮第四季全新布局里面 IC 设计股的一档强力的黑马股，它非常非常的重要。因为要拉回到我说的大趋势是什么，中美贸易战演变成所谓的科技战，所以呢，美国一把掐住华为的咽喉，跟你说我晶片不卖给你，我关键零组件我不卖给你，我连 Google 的软体的部分我都不支援你，让华为的手机现在新机推出华为的软体都不能用，所以就造成了中国的企业、中国的政府产生莫大的危机感。他觉得，如果我持续依赖于美国，我要怎么实现所谓的什么2025中国制造的一个梦想？未来在发展的过程被你美国一掐，关键零组件不卖给你，他们就全面就倒了。所以当这个危机感出现的时候呢，中国在强力执行所谓的去美国化，尤其是在半导体这一块，过去对美国依赖最深。当美国出这一招的时候呢，订单开始转移，有一些订单自制，有一些订单跑来跟台湾买。那四星的部分呢，拿到什么订单？中国去美国化的这个趋势之下，它的一线客户、一线厂就打算要把处理器自己制造，自己做 CPU 自己做处理器。但是呢，在自制处理器的过程，那自己的 IP。自己的技术门槛还不够，怎么办？就委托台湾的这种辅助设计业者，就像创意世新这些委托设计的这些业者来帮他做设计，好像帮他做一部分的里面的一些技术的一个设计 ，IP 的一个设计。所以呢，这个委托设计的订单呢，就拿到这个世新就拿下这个大单，所以他是中国在去美国化的过程。大陆厂商要自制相关晶片，委外辅助设计大单的最大最大的受益者，这部分它是一个指标性。所以呢，最主要的就是说，我们目前已经了解说，在晶圆代工那一端，投片量已经大增。晶圆代工的投片量大增，第三季大增。所以反映在第四季。前面第三季先投片，第三季准备要产出，所以第四季的营收它准备要整个拉上来，所以推估第四季营收将会大增五成。那单季的获利从大概1.2-1.3，我推估大概会翻倍成长，跳到2.3-2.6以上。所以当大的趋势是所谓的中国去美化，中美在贸易战、科技战。中国持续执行所谓的去美化的一个政策，而且做得非常的彻底的情况之下，很多订单会转移到台湾来。那半导体它是一大区块，因为台湾对美国来说有非常大的可替代性所以说你不跟美国买，你可以来跟台湾买。那某一些客户呢是准备要自己制作，但自己的 IP 自己的技术又不够。所以就来找像创意世新这种辅助设计业者来帮忙设计其中一个大部分的一个这个架构，所以呢，台湾的业者就成为最主要的受惠者。那这中间世新，我认为会是在这个大趋势之下最强力的黑马股，因为投片量已经确认大增，这个就是一个先行指标。当确认投片量大增，第四季营收准备要往上跳升五成的时候，现在因为已经进入九月份。七月、八月、九月是第三季的最后一个月嘛，所以你现在如果说还在看所谓的第三季的业绩，其实已经不够。你现在在踩着第三季的最后一个月，你准备要看的是第四季，谁可以在进入
今年的最后一季的时候，有新的故事、新的动能、新的 story， 有新的营收获利表现，它的爆发力展现在第四季的时候，那股价在第四季它就会格外突出，就跟当初四月份涨到、第三季的泰硕跟这个星象一样，因为那时候他们的营收是一路一路涨到第三季吧，到现在都还在创高的趋势，但股价最近到高点它就开始震嘛，因为前面已经先反应了大概三四个月，同样的道理，当第四季要大好的股票，你势必在第三季就要先卡位，那重点就是说你有没有这个、眼光人脉可以提早一季的时间，就像我们当初提早一季的时间告诉你说后面星象会大好，泰硕会大好，当它应验的时候，星象从200涨到430，泰硕从38-39涨到了106块，所以那是一个倍数翻的一个行情。同样的，我现在看到的星象四星的部分也是一样的状况，连续两天，昨天电子股几乎全面都在跌，它是逆势收最高。今天是大盘拉回，电子股表现也不怎样，它逆势再收最高，连续两天都收最高，所以它已经展现一个非常强势的一个企稳性。所以我就说它是 IC 设计股的最强力的黑马股。所以郑老师呢，坚持只买金苹果。好，那可以帮我选，被我选到的股票其实都在基本面上有非常突出的表现。那当它进入一个所谓的多头格局、多头架构一波所谓的主升段的时候，这种股票常常我选出来金苹果，但一个波段少则30%，多则50%-60%，或者一倍两倍。过去的这个例子真的是屡见不爽啊。所以跟着郑老师操作成金苹果是真的可以赚大钱。那另外设计股部分当然还有啦，包含宏观，今天股价又开始转强咯，因为前面呢它先修正了一波嘛，所以就开始先行做回升嘛，在月初干到 27.5 的高点，就拉回整理一个多礼拜，那打回基线开始止跌，九月起营收估计会一路创高到11-12月份，所以八月营收先月增了大概30%，九月呢估计是创历史新高，十月再创高，十月以后呢推出 8K 的新产品，第四季会推出 8K 的晶片的部分，会准备大量出货，所以进入10月份、11月份会一路的爆冲，所以单季可能赚超过4块钱，那成为整个 IC 设计股的获利的前段板，但是股价呢跟什么信华啦、细粒啦还差非常非常的多，所以呢先创高先修正，先修正准备要先回升，整个设计股我认为第四季甚至到明年、都是台股非常重要的主流。那这一波你说迎来、大陆的、晶片的转单的一个部分呢，裕泰可能是第一个先行指标，因为华为转单的部分让它5月到8月、5月、6月、7月、8月营收早早在人家还在淡季的时候，从五月份营收就开始进入新高的阶段，六月再创新高，七月再创新高，八月再创新高。未来语音晶片，未来什么电视也要用，音箱也要用，手机也要用，那电视的遥控器甚至都会有所谓的语音控制的晶片，那无线蓝牙耳机也要用，无线蓝牙耳机的部分华为的转单的一个效应持续在发酵，所以我们推估就是说营收会一路旺到年底，股价创高跟宏观一样，月初创高拉回整理一个多月，拉回幅度比宏观更小，横盘整理，量能急缩，今天缩到波段的最低量，缩不下去了，后面只要行情转强一根补量，我认为就是回到高点，所以整个设计股在这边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会是今年非常重要的主流。那另外散热部分我认为还是 5G 今年最重要的产业，当然今天、包含所谓的什么泰硕啦、股价拉回跌了4%、3483的立志、股价拉回跌了9%，那主要是因为有一位很有名的郭姓的分析师在昨天发表了一个报告，简单讲就是说他认为未来 5G 的手机大家非常看好，未来因为过热的问题要采用散热板，他认为未来散热板可能需求没有那么大，供给会过剩，所以价格会跌得非常的多，所以他没有那么看好。
但这个报告一出，今天股票大跌之后呢，很多业者就出来反驳了。他说基本上这个东西都是接单式的生产，你给我多少订单，我扩多少产能。所以呢，产能都已经看到，订单都已经看到明年中了，而且没有任何要大跌的价格要大跌的问题。所以简单讲，就是说目前业界的一个看法，就在打脸这一篇报告。所以简单讲，就是说我认为这两档股票今天的一个下跌，都是被市场错杀，因为大家其实因为郭姓分析师名气大嘛，比我们名气大了非常的多，所以媒体争相报道也都不求证，所以股价就因此就跌下来。跌下来的过程呢，当发现说，原来九月份营收还准备创新高，原来接待已经接到明年中了，原来现在的出货量只有明年可能的出货量的十分之一的时候，到时候股价就怎么下来 就怎么上去。好，所以我认为散热部分没有什么太大问题，当然下一段我们再好好来跟大家聊散热的比较细节部分。那今天盘中就有很多朋友，打电话，现在打电话人比较少，就透过 LINE 或者 FB 留言给郑老师，都在问所谓散热股的问题。所以我想我今天就统一，就是说如果你有散热股的部分，你真心不晓得该怎么操作，因为散热股很多嘛，不只是我们操作的泰硕或者立志，那你的成本跟我成本也不一样，我操作可能跟你操作也不一样，或者是有人还有旗红，有人有超重，有人有双红，有人甚至有其他的更小型的这个散热股。那今天普遍来说都跌下来，那因为成本不一样，那个紧张的感觉都不一样，所以陆续很多人在问。所以今天我统一就是说，只要你有散热股，你就可以打电话来问散热股的操作，看看你是哪几档，哪一档，多少张，买多少价位，我们再统一整理，给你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操作的建议。好，所以今天散热股大家都有这个 相关的问题，问得非常的热烈啦，所以只要今天有散热股的都可以打来问相关散热股的操作，这是郑老师的心意，自己把握这个机会，等会儿我们再聊散热股的部分。欢迎回到现场。那关于郭大分析师今天看坏未来5G 手机使用所谓的散热片的这一篇报道，那我今天在盘中有 po 了一篇某一家，我就不讲哪一家，散热业者，那他对于这一篇报告所条列出的一些不同的看法，我 po 在我盘中的文章中，那你就可以非常清楚的看到，就是说这篇报道跟这个产业界他们实际上接到订单，然后再规划新的产能未来的一个展望是截然不同。那我个人当然比较愿意相信说人家是真的花大钱下去投产的这些业者的看法，而不是这一篇似是而非的报告。所以大家要就是说回归理性，回归理性。那这篇报道我认为是一篇误导。所以很多股票就是说当被错杀的时候怎么下去就是障碍，所以我的结论就是说这些散热股票今天怎么下去，未来两三天它就怎么涨回去。 我先跟大家讲这个结论。那其中泰硕部分，前波我们买6亿嘛，然后呢涨到103、104出一趟赚了43块，赚了70块，打回来过程中间小小赚了一段90到93，这个我们就不谈了啦。那昨天开始呢90块附近我们再买，今天被这篇报道搞一个我们短线套牢，那我也不怕知道让你知道我们套牢了，但是呢前面是赚了40几块钱，今天短线套个3块多，我想这个是 OK 啦。而且我认为这个股价是怎么下去就怎么上来，这跌下来是你最好的买点。因为呢它泰硕是唯一同时拿下 5G 的手机跟机台大单的唯一的一家散热业者，即便是明年的 5G 的手机的散热片需求没有想象中的大，有可能会跌价，今年至少不受影响。到可预见的9月份营收跟第四季的部分，目前看起来是一片的乐观，更何况明年的需求根本就被这些郭大分析师所低估，而且价格也不会那么差。所以呢
这部分已经整理了十二天嘛，从106打下来整理了十二天，这边真的是一个不错的一个买点了。那机台的一个订单明年有机会成长10倍，这个部分也不在这篇报告里面嘛，所以这篇报告看坏的是在手机的部分，而其实在今年到明年市场真的最大的不是手机的部分，是在机台的部分。那目前机台吃的量最大的就是在泰硕的部分，所以泰硕的部分从104、106往下压回了大概20块钱，整理了12天。第三季上看保守大概1.2块啦，乐观一点我估计可能1.5块。然后呢明年上看8到10块钱的获利，所以100块就短线较高，但跌到80几块钱，就目前来看的话这个价位我觉得还不错啊，所以买在这边我认为你不会吃亏啦。我常在讲就是说买在这个位置你不会吃亏，意思就是说我没有办法跟你保证说你现在买明天马上就赚钱，但买在这个位置可能 maybe 过个几天或者过一两个礼拜之后你发现哎，老师讲的是对的，阿哥探井啊，第四个波段行情可能又启动，所以就是说趋势不变，短线的这种纷纷扰扰，因为短线利空反而杀下来的利空往往是一个赚钱的最好的机会。同样的励志也是一样嘛，到前两天都还在新高57块、56块附近，那今天呢一根打到50块3，这个其实就是最好的买点。为什么？因为所有基本面都不变啊，它的营收连续4个月成长，第三季我估计可以赚大概保守1块钱，乐观一点大概1.3块，所以其实它的获利跟泰硕恐怕在第三季可能是差不多，泰硕可能多一点点，但不一样的是泰硕现在是最高100多块嘛，现在是80几块钱，立志呢今天跌下来是剩50块钱，所以两者还有大概超过60%以上的价差，所以当它获利已经来到差不多的水准的时候呢，看起来立志的补涨空间还是相当大的，所以上面高档横盘整理其实本来应该盘得住，却今天被这个不是真的利空打下来，反而造就一个短线的很好的买点。我们推估第四季的营收，因为机台跟手机的部分最近陆续都有新的斩获，所以初期订单出货量不会大，但 NB 的部分稍微降，但新的订单开始往上顶，所以第四季我认为还是相当不错，还是相当不错，明年呢会非常好，所以市场错杀是最佳的买点。那当然在节目上我没有办法跟大家讲很多的详细的价位的操作，而且散热股也其实也不止这两档，所以我就说如果说你真的有散热股的问题的，今天呢你有散热股你都可以打来问你相关散热股的操作，那我们再一一统一来给大家一个比较完整跟详细的答复。那么另外比较高价股的部分，郁金光创45的新高，拉回整理，目前横盘量缩，量能急缩，6月营收8.5亿，7月营收跳到12.8亿，8月份营收跳到18.3亿，光7、8月份的营收加起来31亿，就已经比过去历史最高的一季3个月营收加起来的更多，就知道说这两个月真的是大赚钱啊，光这两个月的获利很有可能就比前年的第四季的单季获利5.8块的记录可能会来得更高，加上还有一笔业外，第三季的获利我认为将会非常非常非常的突出。所以呢当获利强力成长的股票，其实股价我认为最后都跟这个星象一样都会有一个非常强烈的表现，所以这个郁金光的部分也是我们非常看好的一档比较高价股的部分。当然又回归到我说的，今天很多人纷纷留言打电话来问说相关散热股部分，那大家持股都不同，所以就请大家有散热股的部分通通打电话来就可以来问相关散热股的操作，只要你有散热股你就可以打来问操作，那我们再统一的帮大家大概整理一下看看哪些持股哪些价位那大概该怎么操作，再给大家一个比较满意的答复有散热股的都可以打电话来问操作，那自己把握这个机会吧那也大家让大家安心一点，也祝大家超顺利，明天再见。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